收看华尔街大师，我是詹璇。好，来看到啊，今天台股呢中场是收小红，小涨了8点，收稳在8300点之上，收在8320点。不过量部分持续萎缩，只有612亿的量呢。那么期货呢涨了29点，目前价差来到了7点。好，这盘是怎么观察？先问请到专家华信投顾的张道文分析师，道老师好。玄宇好，三立导致没有台后。好，当时我们知道，我们说今天是圣诞夜，不过看起来台股完全冷清清哦，期现货量都很少。这种量缩格局当中呢，投资朋友要怎么来赚钱呢？其实不管这几天量缩与否，我讲两个礼拜前，台股在美股道琼崩盘300多点之下破8000，啊，我们当天讲得很清楚，破8000这是一个破底翻的格局。啊，从破8000也好，8040、8090、8220，一路请你全力加码做多。今天台股高点多少啊？8393了，一度要升到8400了，8400都快来了。所以这两个礼拜，你听我们这样一个大户筹码的大的格局、大的方向操作，两个礼拜到今天400点了。又是一倍啊，一倍的行情啊，啊，那我相信这两个礼拜我已经一再跟大家预告、警告，因为我听到很多一些做指数的分析老师啊，甚至还恐吓，什么要破6000、破5000。我讲白了，这两个礼拜不管你空在哪里，不管你空在8000、8100。8200、8300，你今天都是输家，你都赔了快400点了嘛？你还谈什么？不管将来6000点会不会来，你已经先赔了一倍了，你懂吗？啊，所以我一再跟大家叮咛啊，我以我30年的专业的立场，啊，讲话要有依据的。我说指数操作，你一定要掌握到什么？一定要掌握到什么？大的转折嘛。创造倍数的行情嘛，你不是说今天买一些软体啊，每天对不对？好像这个你的老师带你每天孙悟空看西游记一样啊，每天72遍，每天忽多忽空啊，买一套游戏回去对不对？买一个软体，每天箭头5、6个、6、7个，更好笑的什么多空对不对？力道还要自己要去研判哦，还要再去研判哦，啊，上面下面还不一样哦，还要看看啊。那我可以吗？我跟你讲，我卖一本这个大乐透秘籍，保证中，但是开哪6个号码你自己要去研判一下，啊，保证中，但你要研判了啊。第一个大概会开几号，第二个会开几号，你要自己要好好的研判一下啊。那你买这种软体回去干什么呢？啊，每天箭头6、7个。最近更好笑，我听到有一些这个分析指数的老师，注意啊，这个我的软体现在啊，下个礼拜啊，周线转多，但是月线转空。哇，讲得信誓旦旦的，周线转多，月线转空。那到底要怎样？啊，悬疑好像将来。你孩子考试回来，你说哎，你这个考第几啊？我考班上第一名，但也是最后一名。班上只有一个人。那考什么东西啊？对啊，搞不好真的班上就一个人，对不对？所以现在啊，很多一些卖指数软体，我看每天在那边玩文字游戏，每天忽多又忽空，每天箭头5、6个，他什么都有，什么都给你，但是永远没有给你一个什么大的方向嘛。你告诉我，你没有大的方向，你能怎么弄呢？你看看这一路以来，我们大户筹码从11月份公开呼吁在8700这个地方向下转空，甚至两个礼拜前还警告你必将破底，对不对？大户出货破底放空盘，一路空空空空空，这一波段杀了800多点呢。两个礼拜前破8000，我特别在电视叮咛，这两个礼拜天天看你看这个图，悬疑跟我们都可以做见证啊。对，我破8000，这绝对不是空头结构，这叫做破底翻。但我也没讲大多头，对吧？我也没说哦，马上要上看9000。我们做人不要那么夸张，
哦，从8700一路转空，对不对？8746崩了800点，从两个礼拜前破8000，我已经叮咛你，我说这不是空头结构，这是破底翻多的结构，对不对？结果呢，从7980上礼拜攻到8319，第一波段已经涨了300点了。哎，上礼拜来8319有没有？我说面临怎么样上档的什么套牢压？套牢压，我们悬疑现在比一般分析师都厉害，我跟你讲，对吧？几个分析师拿这个图啊都搞不懂，每天的箭头6-7个，每天告诉你周线转多，月线转空，什么玩意儿啊？对啊，上礼拜大涨300点，我说面临这个套牢卖压，为了给上档筹码一个交代，我多方会拉回修正哦，这里还叫你适度的去短空一下，有没有？结果呢？礼拜一是不是跌破8200？哎，这一打下来又100多点。礼拜一破8200，我再度呼吁，我说在没有带量破前低之前，这仍然是一个什么多头反攻的一个结构，甚至还特别叮咛你还要上攻，甚至还要怎么样？讲白了，要突破这个套牢卖压区，因为它不是空头结构嘛，是不是？所以上礼拜7980。第一波段涨300点，拉回8191破8200，还是做多，到今天8393，第二阶段又200点了。今天大盘有没有突破套牢卖压区？已经来了哦。那有没有看到？那这两个礼拜我讲得很清楚啊，这两个礼拜我看到80%以上、90%以上做指数老师，每天空，每天空，每天用力空。你告诉我这两个礼拜你空在哪里？今天你哪个赚钱的？你讲给我听听看，玄毅。谁赚钱了？啊，不管你空在8000，空在8100、8200，你在空吗？今天8393、8400就要来了。这两个礼拜所有去放空的人，这两个礼拜你赔多少点啊？都被嘎爆了。400点，我没讲错吧？指数400点是什么？倾家荡产，你赔一倍嘛。所以你看到没有？你今天跟着大户筹码，你听张老师一路的解盘，对不对？我们的操作。从8700一路告诉你空，8500、8400还要破底，邦，这杀下来就800点，对不对？甚至两个礼拜前在8400预告还要破底，这杀到7900，这又500点呢。然后从破8000一路做多，一路做多，8040做多，8090加码，是不是？甚至这个礼拜820拉回来还要加码，今天都快来8400了。连这个礼拜8220的多单到今天也快要，对不对？100-200点呢。你看看啊，所以我也讲过，你对大的筹码、大的结构，你到底懂不懂啊？这个搞不清楚，每天好像是小孩子玩游戏，这边钻迷宫，绕了半天绕不出来，绕了半天就在原地，你方向搞不清楚，你怎么可能赚钱呢？懂不懂我讲的意思？你不可能赚钱的啦。啊、哦，自己看看，只有掌握到大的转折，是不是？从7000，8月份有没有告诉你是个大户翻多的格局，一路做多，积极做多，中秋节前破8000还是多啊？哎，这一口气整个行情1900点的行情啊，但相对台面上多少股市节目啊？啊？从7000、8000一路空空空空空空了3个月，我跟你讲啦，今年这1900点行情没有赚到的人，我跟你讲，都是要撞墙。我跟你讲，你还搞什么东西嘛？居然那些人现在在台面上当老师，哇，每天讲的天花乱坠，前面3个月带会员赔了快2000点，还有脸当老师？我看了都是真是奇迹啊！啊，要是我张大文这里7000点，天天叫你放空，害投资人赔了快2000点，我早就没有脸了，我还有脸上电视，对不对？把祖宗八代脸都丢光了。我们带你全力做多，哦，所有三力投资朋友，好好问问自己，张大文是有没有在骗你，对不对？有没有讲真话？来到8885也好，甚至12月7号8483。告诉你怎样下降压力哦，告诉你九盘一个月以后九盘怎么样，九盘必跌，告诉你颈线即将跌破，这是一个向下跌破颈线破底转空的格局，
跌破颈线，破底转空的格局。八四八三还是告诉你，全力要向下操作，求多对。八四八三、八二零、八一八二，还是要向下避险放空。全国投资人有没有崩啊？有没有崩啊？啊？500点。然后呢？12月14号上礼拜一，美股重挫，台股破8000，我们讲什么？这叫什么？这叫破底翻多的格局，破底翻多的格局哦。为什么？大户筹码8027翻多，有没有？是不是？就这里啊。告诉你，这里是一个破底翻多的格局哦。一路拉回都要多。你首先把格局搞清楚，你才敢做多啊，对不对？那前面从8000，讲白了，有没有看到这个盘？从11月导播后面电脑照一下，从11月份8700，不管你怎么做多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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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都是惨赔，对不对？那礼拜一破8000以后，你这个地方你怎么空，怎么空，怎么空，你都是赔钱。所以我们常常讲了嘛，你不要跟趋势对抗嘛。那什么是趋势？整个大户筹码的结构就是趋势嘛。懂不懂？哦，不是说选举啊，哦，这两个礼拜很多老师叫你放空，就是因为啊，执政党选，大家选不赢了，这当然选不赢嘛，那还要讲嘛？但这两个礼拜应该结构就是不断的涨，不断的涨，不断的涨，啊，从我8027叫你全力翻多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有没有真正带你进场操作？这个很重要哦。你看上礼拜15号，啊，当天9点半8040加码买。这是真正的操作，不是每天啊，每天上电视带一张嘴，哎，预告明天啊，明天多空关键价，特别注意啊，把明天讲完了干什么？你今天怎么做嘛？对不对？8040赶快做多，当天10点多还在8031，随便买，你看8000附近随便买，甚至16号有没有8090拉回再加码？哎，到了9:42还在8086。你通通买得到嘛？甚至这个礼拜有没有？前天告诉你8027、8040、8090，我们波段多单续报之外，短线新会员，对不对？你不要说这个礼拜参加的，张老师，我这个礼拜参加了怎么办？你去买8040，见鬼，买得到啊？对不对？那已经是上礼拜的事了吧？那这礼拜来了，我照样让你上车，有没有？那820有拉回就赶快买，8:51。等了1个钟头，应该8020，对吧？你错过上礼拜8027、8040、8090的这个多单的切入点，那这个礼拜我还是很负责任的让你来到820，再度上车，再度切入嘛，这才是一个老师的责任嘛。老师不是每天来演戏的，每天来给你预告，那你当天怎么做？对，永远讲未来就好了嘛。那怎么样？讲那个有什么用？让你看看这一路，对不对？从两个礼拜前告诉你8027、8040、8090、8220，一路加码，一路做多。今天早盘，全国投资人，全国投资人，问问自己，8400都快来了，对不对？波段是不是将近要一倍了？是不是快400点了？对不对？好，那今天大涨，哎，怎么做呢？啊，今天很可爱，今天一个投资人打电话跟我说。他参加啊，这是其他的，我不要讲谁了，啊，说今天赔了3万块一口，我说啊，他怎么赔的？很简单嘛，前两天拼命空嘛，前两天拼命放空啊，对不对？今天一早，哎呦创新高了，人家空单马上下的全部停损了，马上赔，然后反手还做多，更惨，空单一被嘎停损，马上做多，尾盘又杀了快100点，对不对？你跟着大户筹码。从上礼拜8027、8040、8090、820一路告诉你向上翻多，今天早盘你躺着赚嘛，躺着赚嘛，随便一笔单都是好几百点嘛，对不对？那今天大涨之后呢，来看一下我们大户筹码，全国投资人导播拉近一点，今天大户筹码，所以你看看你的工具一天几个箭头，今天我们大户筹码2个箭头，一早8350还是多，你懂吗？还是多，是不是又嘎到8388了？继续涨了30多点，然后8352，全国投资朋友，
导播下面照一下，8352，有没有看到？下面是不是同步？一早大户力道还在多，又高了30多点。到了10点多以后，8352有没有？大户力道转空，有没有？一路怎样？空空空空空，尾盘又杀了快60点。今天哎，今天光今天大户筹码多空两趟哎，你告诉我多少点啊？啊，早上你会去空吗？对不对？然后反转之后你会去接多吗？像我刚刚讲的投资人，从前两天一路空，早上哇还在空，哇停损吓坏了，停损一做多哇惨赔。来导播照一下我们，对不对？看一下我们这个大户子，啊，今天一早有没有看到？今天一早导播拉近一点，今天一早第一笔8350还在多，有没有？持续攻到8388，到了多少？到这地方，导播上面照一下，10点15分有没有看到？10点15，8352怎样？来导播。出现了怎么样高档转空的讯号，结果尾盘是不是跌到8293？今天光这两趟多少点啊？啊，今天光这两趟哎，你把你的软体拿出来啊，快100点。对啊，今天这两趟也快100点，两趟就好了。我讲过，你不要说张老师，我这个我有色盲，红跟绿分不清楚，那这个我会稍微有点困扰，我不知道怎么帮助你，对不对？你只要红跟绿没有问题啊，早盘大户筹码我们的工具就是这样清楚简洁明确清楚，讯号明确清楚，下面大户筹码就是多，不会让你自己还要去研判的，上下还矛盾的，红就做多嘛，翻绿就是短空嘛，对不对？多单懂得获利短空嘛，今天光这两趟也将近快百点嘛，是不是？那你看，所以今天我们什么10点多10点18分有没有大户筹码8352转空嘛，所以涨了快400点了，高档可以避险啊，可以转空避险一下操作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操作很简单，你波段单从上礼拜8040、8090，你波段单续报嘛，也没有问题啊。那短线转空，你可以利用什么？利用小台子嘛，对不对？利用小台子去做个短空的动作嘛，同时这样还可以避险，把这3400点的这个获利牢牢套牢锁住啊，这个的套利，懂不懂？所以我们也很建议投资朋友，但是问题就是说，大的转折你不要犯错，你不要从上礼拜8000、8100、8102、8300每天就是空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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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今天赔400点，这不是开玩笑的。所以我常常问一句话啊，我想玄一现在都懂了，我一个老师能做错几次啊？啊，一次都不能转折呢？对，一次转折都不能错，你能开玩笑啊？错一次你就倾家荡产，你还玩什么？好不好？好，那再来股票操作，我们一再跟大家报告啊，股票操作，那你要懂得怎么样买主流嘛，对不对？只有主流才会让你怎样，才会让你赚大钱嘛，主流才会倍数翻嘛，主流才会100变200、200变400嘛，对不对？那但是大户出货股票那是崩啊，崩跌啊，啊！全国投资人，今年这档股票自己看一看，红准从120跌到60多块啊！那同样4个月前，张老师送你生技股建雅，当时建雅20多块啊，当时红准呢120啊，哎，玄宇，两个差多少？差100块啊！过了4个月以后，红准从120跌到60几，结果建雅从20几涨到60几，两个快一样了。啊，4个月前一个在120，一个在20几，4个月后两个都在60几块，你看看，所以你看看，你买对主流，这一波段建雅，你告诉我赚几倍？这是几倍？全国投资人你自己讲啊。好，那我知道，对不对？今天我相信很多老师、很多节目会在那边给你打生技股，会在那边啊，你看我早就讲生技股不能碰，那我请问你嘛。从20、30、40，你都不懂得带你的会员去买生技股，对不对？今天60几跌下来了，你就开始在那边数落生技股，哎，好烂啊！我早就警告你了，我告诉你生技股会跌，你讲的是废话啊！涨了3倍，难道人家不要跌吗？对不对？我不讲什么，今天建雅，今天生技股大跌，我也承认啊，今天建雅也大跌，但今天建雅多少钱？啊，还在6字头啊！你不管跟着我从20、30、40买在哪，今天建雅还在60块啊，你懂不懂意思？
啊，所以今天很好笑，我看很多台湾老师这边，哎呀，你看我很棒啊，我前两天警告你生技股会跌，你棒什么啊？啊，下面二三十四十不懂的叫会员买，涨上来天天吃不到葡萄，天天说葡萄酸，天天那边打生技股，没有错了，真的跌了。今天建亚也大跌，还在60块啊，是不是很好笑？对不对？那再来送给大家车用电子，自己看看，告诉你车用电子未来四稀商机主流之一，你看看今年同志涨几倍嘛？所以主流那都不是一倍两倍的事情啊，对不对？哦，那再来从上个礼拜告诉你，生技股涨多了，我也没有叫你去追啊，对不对？都涨了两三倍了，我怎么叫你追？我告诉你，未来，哎，我像科技股不是不能买，这档营收爆发，欣欣向荣，有没有？告诉你，这个商用博弈游戏全球第二，是从上礼拜的跟你讲，玄野可知道了，对不对？当时还在100，啊，昨天呢123，到台湾了，是不是？今天呢126了，有没有看到？又要创新高了，从上礼拜到今天又涨了快30%了，是不是？哦，那好不好？那待会还有一些好的股票回来跟大家做分享。最重要的年终感恩，好好的把握，好不好？前五个名额，把操盘工具一起带回家，一起来分享。好，我们先休息片刻，想掌握更多投资讯息，广告之后马上回来。华信投顾精准掌握台股趋势，帮您确实下好每一步棋，长期布局投资战略，帮您达到最佳投资报酬，洞悉盘势，策略选股，华信带您引爆投资最佳契机，专业、诚信、负责，致富专线02-2392-3988。不止交友，让你真的拍拖。上学喽！虽然都是要用德国原装进口的恩奈儿童牙膏刷牙哦，含氟配方，添加维他命 E 加钙，有效预防蛀牙，保护牙龈。搭配的恩奈儿童牙刷，好握、好刷、好干净。等等，我还要用的恩奈儿童漱口水。佛加木糖醇能降低蛀牙率30%-50%，德恩奈没蛀牙。日盛国际精品年终巡回拍卖会，百万精品全面下杀一折起标，钻石、名表、名牌包全部出清，一件不留。王品餐券排队价88元，12月25-26日只有2天，中和福朋酒店，错过这次再等一年。摩拉 A 酒会。来自德国德恩奈清净凉牙膏，取自印度原始山林，大地所蕴含的天然珍贵草本，经顶级调香师专利调配，长效清凉芳香，由位于德国古都 Dresden 百年专业牙膏大厂以尖端科技自动生产德恩奈清净凉牙膏，清新自然，好口气，让您的笑容因为牙齿而美丽。德国原装进口德恩奈清净凉牙膏，来自国家工研院尖端技术，国家实验室以人类毛囊测试验证，天然草本精华不含西药成分，法旺旺法根滋养精华液洗发精，让你法旺旺运势旺旺。详情请上立大集团官网查询，康世美及全省各大通路热烈开卖。欢迎回来的大师，今天期现货同步小涨做收，那么后续行情如何操作跟看待，再把时间交给大文老师。好，指数操作一定要掌握到大的转折，百点的波动，有没有？从7000点一路坚持做多，哎，道琼啊转多，一路坚持做多，自己看看几倍啊，快2000点了，8885、8483，告诉你道琼啊跌破颈线向下转空破底，结果呢，啪又崩500点，礼拜一破8000，告诉你反手翻多，道琼啊8027翻多，有没有？15号8040加码，16号8090加码，
这个礼拜820还是加码，全国投资朋友今天开盘又要快400点喽。今天大涨之后，大户筹码短线8352短空讯号出现，有没有回跌50多点？哎，今天这两趟也要快百点了，对不对？你不要搞一些软体，每天箭头5、6个、6、7个，搞不清方向啊、哦！再来股票，对不对？一路告诉你生技股，今天崩盘，生技股重挫，建雅还在6字头啊，对不对？那同质一样，你看看涨几倍？那欣欣向荣创新高，今天还在创新高，还在创新高啊，是不是？那再来中国二胎，这也是未来一个大的商机，大的题材。从100多块带你，对吧？布局之后大涨了快40%，但是拉回还是站在多方。中国二胎生了没有啊？还没开始生吧？明年才生吧？对不对？人口每年500万到800万人口，拉回还是站在多方啊、哦。再来第三方支付，对吧？智勇双全，目前股价在6字头，未来都有大的题材，这是一个大户锁码的格局，好的值得你好好的珍惜把握。再来这档 iPhone 7的商机，锦绣三合，明年通吃 iPhone 7 C 的基板的订单，是苹果供应链明年最大最大的赢家。来，这档股票目前导播这里照一下，看看这一根叫做什么啊？这一根叫做什么？一柱擎天啊！有人在这边买到疯了、啊，好不好？所以这档股票未来绝对会有很大的格局。那今天年终感恩啦。啊、哦，年底大家都需要钱呐、啊，好好的帮自己把握，好不好？年终大回馈，今天前5个名额，对不对？可以把我们操盘软体一起带回家，一起分享。华人大师，感谢收看，想掌握后续行情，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见，拜拜。